潮汕有个隐藏的美食圣地澄海，但凡来过的人都会被这里的美食俘获。老式炒粿条，香脆口感直击舌尖，大鼎炒粿条吃的就是那一口鼎香气。玉米果玉香浓郁，萝卜糕香甜不腻，倒糕棍米香味足，有嚼头，一口回到小时候。阿伯里百年流传，内馅饱满，令人流连忘返。当嫩的卡布苦嗲卡瓜娃汤，半夜抚慰你的胃。的套脏有嚼劲，咸香诱人，龙都米前入口香润不粘牙。农历八月增林林金最当季，果肉白润，棉花香甜。澄海用其沉淀着的市井美味，温暖每一个人。